我是德州人，我是山东人的后代，我是西藏昌都人，我是在北京胡同长大的，我奶奶就是在北京胡同卖冰棍的。成都这个地方是我一生绕不开的一个地方，这里是我小时候的故乡。我想让潮汕人骄傲一下，我是我们中国潮汕原来的城市形象大使。成都也是故乡，西藏是家乡。动物是不是命？当然是命了，是命我凭什么不救？我爱动物，我支持保护动物。但是呢，其实它很好吃的，生肉啊，生肉。哎，永远不会在酒吧拍到韩红，因为我喝茶。我们俩第一次喝酒，在哪儿？哈尔滨。我是一个真真正正被老百姓推出来的草根歌手，这也就是我后来为什么为国家为百姓做事儿，因为他们与我有恩，于是今天我把所有的辉煌挣来的钱都花给他们，都花。我的长篇小说就要面世了，20万字的，就有些天赋是没办法的。我那个语文啊就偏科，你知道吗？考试什么时候，反正语文都是8、90分，甚至小的时候达到过99分。数学呢38，后来才有答案了。哦，原来你们叫1、2、3，我叫哆来咪啊。现在也是，我们同事他们有什么字儿不认识，都会拿过来问我，说：“哎，这生僻字念什么呀？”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是因为我奶奶，我去当兵，1987年1月，奶奶送了我一本字典，我就真的把新华字典从头认到尾了，一不留神。我去年还出了一本诗歌散文集，属于演艺圈有文化那类的电影。我自己导演，我是电影导演，对，导演最有挑战性。但是我很幸运啊，我认为师傅教我拍电影，要不我也不敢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就是命特别好，就招人喜欢。我师傅叫张艺谋。不觉得有谁唱得比我好？世上本无垃圾，只有了放错了地方的财富。如果说把我放在影视圈，我想可能不适合我，因为我一定不是个好演员。但是你把我放在音乐的领域里面，我相信我是独一无二的。到今天我也不觉得有谁唱得比我好。迄今为止，我仍是中国最棒的女歌手之一。而且我骄傲地说，我是中国国家队队长。不能唱的那天，我会告诉大家，我会自动退出舞台，我绝对不会糊弄大伙儿。听，我看见一座座山。韩雪有个万能爷爷，韩红有个万能奶奶，老韩家真是不得了。韩雪爷爷是红军老战士，虽然韩雪并非老人亲生，但是呢，这并不妨碍他把这层关系当做一张红色名片。而韩红的奶奶呢，在韩红的讲述里，这位老人家简直是神一般的存在。你是我的家。咱先说说那3万块钱的事儿。靠奶奶哦，奶奶的3万块钱帮你拍的第1支的 MV， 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我们家里很穷，奶奶从那个睡觉的枕头里拿出来零零碎碎的钱给我，那一共攒在一起是3万块人民币。那是在1995年，然后那第一首歌是我自己写的，叫《喜马拉雅》。其实是奶奶鼓励了我，让我去拍了一个有生以来第一个 MV， 然后也打开了我创作之路。第一次刷到这个片段，我都想哭了。一个老太太靠卖冰棍、纸盒子供出了一个歌唱家，这多不容易呀！可是回头仔细一想，在1995年，万元户还是稀罕物 ，VCD 没普及，电话不多见，连 BP 机也不是人人都揣得起。可是一个卖冰棍的老太太居然能攒下3万块，这得卖多少冰棍啊！而且韩红还说这笔钱是奶奶从枕头下掏出来的，咱就是说这枕头至少得半米高才能塞下这些钱。再来说说奶奶3岁发现她的音乐天赋，奶奶对你唱歌这件事情是一个怎样的态度？在小的时候，
他是最先发现我有天才的人，因为我见到数字会念哆来咪，比如他写下来数字，教我念，一，你看，我3岁怎么可能学会音乐呢？对，我就说哆。你现在认谱吗？不认，我不认谱，你把谱子给我不认识。但是，我写出来的和声，是规范的和声，是全世界人搞音乐都认识的。乍一听，这韩红果然厉害，老天爷赏饭吃啊！但是他曾在别的节目里说过，他9岁才从成都坐3天3夜的绿皮火车到北京投奔奶奶。进门第一件事就是拿扫帚扫地，抓着奶奶袖子说：“我只干活不吃肉。”一会儿说3岁被奶奶发现了音乐天赋，一会儿又说9岁第一次见奶奶。咱就是说，这究竟哪个才是真的呀？再来说说他那些关于不能犯错误的表白，他曾说：“我必须要特别严谨，举步维艰，如履薄冰，我也要做好自己。”我不断地告诉自己，我不能犯错误，因为奶奶会伤心。今天的韩红不属于我自己，也不属于任何组织单位，我是人民的韩红。这话说的赤诚，谁听了不动容啊？可是就在2013年8月，他半个月之内3次交通违法：无牌奥迪 A8 在公交道上与人剐蹭，无牌法拉利边开边打电话，套用武警牌照被交警当场查获，最后被罚款5000元。事后他道歉，人很多时候败给了自己的小聪明，我也不例外。一边说怕奶奶伤心，所以步步谨慎，不想犯错误；一边呢，半个月连续3次知法违法，这不纯拿观众当傻子糊弄吗？看到这里，想必大家都会疑惑，为什么韩红怎么总是2套说辞呢？他说的话究竟哪句是真的？先来回答第一个问题，他之所以2套说辞，我觉得有3个原因。其一，立人设，他的嗓子是老天爷赏饭吃，这没人否认。但是问题是，光有嗓子不够，要想在娱乐圈立足，你得有个故事。什么样的故事最打动人心？穷苦出身，奶奶含辛茹苦，天赋异禀，逆天改命，这简直是国产励志剧的标准剧本。可是韩红的父亲是相声演员，母亲是藏族歌唱家，他是正儿八经的艺术世家出身，这个出身不够苦，不够接地气，所以他得把奶奶推到台前，把自己包装成一个从底层挣扎出来的草根英雄。第二，用奶奶当道德挡箭牌，他那句我不能犯错误，因为奶奶会伤心，这句话翻译一下就是我韩红做的一切好事都是因为奶奶教得好，万一我犯了错，那也绝不是故意的，因为我心里装着奶奶呢。这是一种非常高明的道德绑架式公关，他把奶奶变成了一个随身携带的道德盾牌，做好事了是奶奶在天上之灵看着，犯错了是败给了小聪明，但是奶奶依然是我的精神支柱。第三，他习惯了张嘴就来，你仔细看他的履历就会发现，韩红对自己人设的维护已经到了随口编造，前后矛盾也无所谓的地步。他说自己被哈佛录取过，哈佛说没这回事儿。他说自己有 F1 超级驾照， FIA 官网上查无此人。他说自己买断了天路的版权，词曲作者亲自出来打脸。这些事儿有一个共同点，全都是没法当场证伪，但是经不起深挖的牛皮。他赌的就是大多数人听完就感动了，信了，不会有人真去翻旧账查档案。可是呢，互联网是有记忆的，观众也不是傻子，会被蒙骗一时，但不会被蒙骗一世。而至于他说的哪句是真的，我想只有那句我败给了自己的小聪明是真的了。这个人为什么总爱把话说的那么满？一会儿说自己拿了顶级赛车手认证，一会儿又说收到哈佛录取通知书，结果官方一查根本没有这回事儿，说自己滴酒不沾，转头又被拍到在饭桌上喝得很热闹，一会儿说自己是成都人，一会儿又变山东人，唱起歌来又成了西藏人，前后反差大到什么程度？大家听完都懵了。更让人看不懂的是，他还把自己包装成从人民中来的样子，借着公益名义大张旗鼓的运作。很多人是真心想帮忙，月月自动捐，跟交固定支出似的积极。可后来一看，事情和大家想的完全不是一回事。他个人实际捐出的金额和募捐规模比起来，差的不是一点半点。名声他拿走了，热度他收下了，钱却主要来自大家的爱心。这种人为什么会这样？有一种说法是，他从小缺少稳定的家庭支持，心里很容易不安全。一个人越缺什么，越可能拼命想证明什么。于是他会不断把自己往厉害了，别人比不了的方向包装，哪怕说的离谱，也要让别人先相信他很强。说白了，这类人最怕的不是被批评，而是没人注意他，因为他需要别人的认可来填补自己内心那种空。只要有人围着他转，他就觉得自己有价值，只要有人夸他，他就像找到了安全感，所以他才会不停的演，不停的放大自己，生怕别人看不见。但问题就在这里，表演的越多，越容易把自己困住，
开始可能只是想博眼球，后来就变成了习惯，甚至越来越难停下来。为了维持很厉害的人设，他会说更多夸张的话，做更多夸张的事，最后把自己也绕进去了。所以看到这种特别会包装、特别爱演的人，别急着被带节奏，多看事实，少看嘴上功夫。真正靠谱的人不靠吹，靠的是实打实的事。要是你身边也有这种总喜欢夸大其词、特别需要被认可的人，别一味跟他争，必要时可以考虑心理咨询，看看问题到底出在哪，